他怎么这么淡定啊？谈过很多次恋爱吗？你张文正，你要干嘛？我只是拿包。哦，大哥，你终于肯接我电话了。哎，陈宇在你身边吗？你说呢？挂了。哎，等，那你知不知道陈宇到底有没有女朋友啊？不知道。你俩不是还当过室友吗？他1年前就搬出去了。哦，那周小总在你身边吧？你能不能请他帮我找一下小路啊？他现在没空，挂了。你一直看我干嘛？要回去吗？你为什么躲我？没有啊，有。没有。就是我就没被亲过，所以就有点那啥。熟能生巧。小小，你怎么了？嘴唇起皮了吗？你要润唇膏吗？我有。不用。小鹿，怎么样啊？第一次约会？挺好的，我们约了过2天他家吃火锅。哇，进展这么快，都要去他家啦？你想什么呢？是单纯的吃火锅。为什么吃火锅不在食堂吃啊？食堂不能吃吗？哎呀，好了，你别逗我了。恋爱真神奇，连小鹿都会跺脚了。微微，怎么连你也这样？哎呀，我讨厌。